老婆是全网带货第一人，每次直播她都要带着我新做的荷包，她时常头痛发作，只有闻着这个荷包才能入睡。结婚7周年那天，她当着直播间100万人的面，让男助理给她戴上戒指，恩爱异常。我关掉直播间，知道是时候结束了。当我离开那天，妻子被全网封杀，后悔着跪求我回来。新的荷包怎么还没给我？沈初夏回家脱下高跟鞋，手一直揉着自己胀疼的脑袋。往日不论他回不回家，他都会拿到我至少花2小时做的新荷包。我收起手机，从沙发上起身就要去房间。沈初夏看到我下意识的动作，美眸一蹙：孔轩，我忍了你3天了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不知道的还以为要跟杨照争宠呢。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难道你分不清什么是做戏，什么是现实？呵呵，可笑的现实。我转身就走，推开卧室的门，眼不见为净。现实就是离婚那天我会发个可笑的朋友圈庆祝一下。沈初夏捏着荷包，用力揉着太阳穴，语气已经不耐烦。好了，你把新荷包做出来，我会好好带着它。荷包苦味刺鼻，为了让沈初夏好好带着，每次我都要耗尽心思。久而久之，把荷包好好的带着就成了他威胁我就范的手段，这招百试百灵。他说完这句话，自顾自地走进卧室，将手机丢在床上，坐在梳妆台前就开始卸妆保养。屏幕还亮着，屏保是他与助理杨照的合照，屏幕上还有一条显眼的微信消息，备注是宇宙第一好小助理，消息是宝宝一定要好好把新荷包带上哦。杨照是沈初夏现在的助理兼秘书，当初也是我们夫妻公司旗下的一名小鲜肉。那年刚满18岁的杨照从学校辍学来到公司，祝轩哥和嫂子幸福美满，轩哥的恩情我这辈子都还不完。转眼间过去了7年，公司被架空，他也取代了我，从直播间零星几个人的主播变成了全网第一达人的首席经纪人，恩人变成了横刀夺爱的情敌，嫂子也变成了宝宝。7年之痒，无外乎没了新鲜感。婚礼上不离不弃的誓言，全靠着一个良心支撑着。他要是把曾经的海誓山盟记着，哪还会有全网皆知的才子佳人？沈初夏敷着面膜，从梳妆台上走到床边，拿起手机，2页微微一红，骨子里的幸福感都要溢出来了。脑袋又是一阵胀疼，他眉头紧锁，蹙了我一眼，眼底深处一闪而过的厌恶，做不了架。兴许是觉得我没给他足够的情绪价值，亦或是怪我没有做荷包。别人轻描淡写的一句好好带着，换来的是他的微笑与甜蜜。结婚7年，连肝疼到面无血色，我风雨无阻，会花2个小时将新荷包做好。年过1年，日过1日，似乎他对我的情绪只剩下凉薄与不耐。我刷着手机，当作没有他的存在，放在屏幕上的指尖却慢慢泛白。孔轩，你这几天麻烦加班，把荷包做好。杨照要陪我出差去参加一个线下活动。我划过一个视频，神色如常的开口：你记得跟品牌方说开1间房就行了，不然就算同一个楼层，半夜跑起来也麻烦。沈初夏动作一致，狠狠地瞪着我：孔轩，注意你的言辞，外人不知道也就算了，我可是你的枕边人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没事，过几天就不是了。我抬眉看了他一眼，继续刷着视频，让自己的呼吸保持平稳。离婚协议发你了，签了它，别墅你拿走，车你开走，钱我1分不要。我净身出户，肝脏切除手术，沈初夏都没陪我。第5次，我因为肝疼昏迷时，他倒是坐上了救护车，只是杨照电话打来，他便让救护车中途停下。他的小狗第一次配种，没有经验，心慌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小狗配种当然没有我肝脏切除手术重要，可杨照比我重要。医生给我下了病危通知书，肝脏必须切除2/3，否则我活不过1个月。我那杯酒是在618带货庆功晚宴上喝下的，杨照堆满笑容地站在他身边，向我举酒碰杯。2年前我就不能喝酒了，哪怕他当年也是知道，我只要喝了酒，这个肝大概率就保不住了。今天能卖出10亿，全靠杨照和我俩帮你赚钱，你孔老板连这点面子都不愿意给吗？不给面子，需要体面，我倒成了恶人了。为了自己以后的健康，我遵循医嘱，将肝脏切除了2/3。婚房内，沈初夏一阵错愣，不可置信的眼神，似乎在确认自己说的是不是真的。毕竟在他眼里，更需要对方的人是我，他现在跟我在一起，都算屈身了。净身出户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你对自我的定位还挺准确的。自我定位，我放下手机，笑声不知是无奈还是自嘲。谢谢你还愿意跟我说话，感谢你对我的恩赐。我和沈初夏相逢于年少，爱情故事也不如画本小说里那般轰轰烈烈，要死要活。当初的我还挺帅，他说他看到我的第一眼就对我一见钟情，背着老师偷偷拿着手机给我发消息，青春懵懂，我也觉得他清纯可爱。大学时，我为了与他同一所学校，放弃了出国留学的机会，反而陪他选择了一所民办的本科。忤逆家里面的安排，别说生活费了，连学费也被家里断了。那一瞬间，高额的生活成本压得我们喘不过气来。在我最落寞失败的时候，是他不顾一切向我伸出了手，熬夜做兼职给我交学费，将父母寄来的钱掰成2半花，维持各自的生活。他头痛的毛病也是那时候落下的，我竭尽所能找到了治疗头痛的办法，用药做成荷包戴在身上。他流着泪亲吻我脸上的药灰，又是感动又是心疼。大学毕业，我们选择了时下最热的直播行业，他在台前，我在幕后，为了搭建好稳定的供应渠道，铺平他的路途，我24小时连轴转，四处应酬喝酒，伤了肝。一次为了上海的一名大品牌商，我喝出了严重的肝损伤，我在医院住了7天。
他在病床边哭得颤抖，对天发誓以后绝不让我再沾一滴酒。他靠在我的肩膀上说，只是为了多赚点钱，就让老公不辞辛劳重病缠身，这辈子一辈子也不要有。他愿望是我们一辈子健健康康平平安安，哪怕普普通通过完一生。那天我们许下海誓山盟，说下我愿意私定终身。我睁着眼睛看着朦胧黑暗的房间，轻声呢喃，连我不能喝酒的事都忘记了。我将我与沈初夏在一起的一切证据一把火焚毁。我搬出别墅1周后，我去了医院复查，唯恐病根落下，医生将片子抵还给我，将新开出的药方单子放在了我面前，神情中带着感激。孔先生，感谢你的贡献，上次你提供给医院治疗偏头痛的荷包，很多患者赞不绝口。我自然知道效果好，从大学时代开始，这药方他整整打磨了10年。沈初夏这么严重的头痛都能调养，效果怎么可能差了？在取药窗口，我碰到了杨照，他一脸戏谑轻蔑，说我分不清大小王，离开了沈初夏，活得连狗都不如，嘲讽我不知足。若他是我，肯定当作什么也没发生。我没搭理他，这副小人得志的嘴脸，要是传到网上去，能被人几口唾沫淹死。你怎么在这？熟悉的声音，有杨照的地方必然就有沈初夏。沈初夏脸色格外不好看，我有些好奇，有杨照在的地方，什么时候会看到他这生气的表情？你什么时候气消了不闹了，搬回去？在他的视角里，错的永远是我，说话就像是命令。我笑了，抬脚向前，别挡道。孔轩，你站住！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跟公司的一些人还有联系，知道我今天会来医院。你既然想吸引我的注意力，为什么不能直接跟我把话讲清楚？你只要今天给我还有杨照道个歉，我就原谅你。他还以为我烧掉曾经的一切，只是在小孩子耍脾气，舍不得他，吸引他注意力的手段。我受不了他的自以为是，又不想跟他多待哪怕1秒钟。走了，祝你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沈初夏愣在原地，心上感觉被扎了一下，恼羞成怒地追出来喊道：孔轩，你永远都是这样小肚鸡肠，这就是你比不上杨照的地方。我冷笑一声，徒留一个背影，再跟这蠢女人说一句话，今天就得再次躺进手术室。杨照路过医院大厅，忽然指着告示牌，试图故意转移沈初夏的注意力。宝宝，医院出了一个治疗偏头痛的新方子，你看看。他语气温柔，体贴关切。宝宝，你最近不是一直睡不着觉吗？这个方子我刚才查了一下，好评如潮，效果不错。门口转角，我下意识地回头，透过落地窗，我看到沈初夏一动不动，站在告示牌下。离家的7天，我将与沈初夏在一起的一切证据全部销毁，包括我曾经的公司、新公司、新住所、新的生活，似乎一切都在往好的地方发展。我离婚律师准备好全部资料，准备起诉离婚的那天，沈初夏的电话打了过来，挂断，再打，挂断，拉黑。我想让沈初夏从我的生活中彻底消失。有事找我的律师，如果你还想留下最后一份体面，就提前把协议签了。沈初夏似乎没看到我发的这条短信。你回家吧，我想吃你做的糖醋排骨。别墅的名字是你的，你要吃让你助理来你家给你做。我都已经主动找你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我看着屏幕上闪烁的信息，果断按下了待机键，眼不见为净。他永远都是这样，从未改过，觉得只要他主动说话，我就能宽容所有，当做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在我毅然决定与沈初夏离婚，彻底净身出户后，他的纠缠和报复却变本加厉。叮铃铃，不到10分钟的时间，似乎有无穷无尽的电话打进来。我脸色一沉，沈初夏，你非要连最后一点体面也不要，直接撕破脸皮吗？你明知道我坐在监视器前，依然当众和男人拥吻，你觉得除了离婚还有什么办法？孔轩，你别无理取闹了好不好？我那是做戏。再说了，女明星还要拍吻戏呢，现在直播间里谁没有剧本？我一直把他当弟弟，你不也把他当弟弟看吗？沈初夏深吸一口气，似乎做出了重大决定。孔轩，你回来吧，你烧掉我给你买的东西的事就原谅你了，你别生气了。你烧掉的那些我再给你买一份。我满脑袋黑线，似乎这个结婚了7年的妻子脑回路和正常人不太一样。别逼我了，离婚。我正要挂断电话，听筒边却传来沈初夏恼羞成怒的声音。孔轩，不是我看扁了你，离婚，离了我你会活得连狗都不如。我知道你开了新公司，你找的那些合作商不是看在我面子上会给你投资合作吗？真要离婚，你信不信我一句话，你保证哭着喊着来求我？说完了吗？挂了。我淡淡回应了一声，把电话挂断。在公司统筹好这周工作内容，我即刻通知律师，迅速给法院递交起诉申请。随后我马不停蹄地参加了一个业界聚会，里面很多都是行业泰斗级人物。虽然仅是一次晚宴聚餐，但却让我以新公司的身份重新与各大佬牵线搭桥。我回家时都快到凌晨3点了，快到停车场时却发现不对劲，家门口三三两两聚着一帮人，沈初夏站于人前，依然姿态曼妙，魅力不减。我从车上下来，沈初夏先声夺人：孔轩，公司的账务怎么突然出了问题？是不是你离开公司的时候故意留下的坑？而且今天公司突然收到了法院传票，你知不知道杨照因为你要坐牢，他为公司付出那么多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他的语气中充满着敌意与不信任，觉得是我刻意的报复。折腾杨照就是你报复的手段吗？你不觉得你让人恶心吗？孔总，杨总之前签的阴阳合同的事被牵连出来了，现在上面要我们补交10个亿的税款。听到财务辩词，杨照猛地瞪向财务，我愣了几秒。为了多赚点钱，你就同意了？沈初夏听到这4个字，脸上瞬间泛红。杨照有些气急败坏，孔轩别以为你能脱得了干系，
公司之前的法人是你，怪不到我的头上。你快去处理一下，说那些合同都是你做的，都可以解决了，这样杨照就不会进去，大家皆大欢喜。他的语气不容拒绝。我眼前恍惚，呼吸变得急促，右上腹传来的刺痛令我冷汗直冒。孔轩，孔轩，孔轩，你不能倒下，你倒下了，我就要被封杀了。我眼前一黑，现场鸡飞狗跳，乱作了一团。孔轩，你不要装辩，只要你答应把杨照的事情解决，我就跟你和好。沈初夏急切的声音把我的耳膜都快震破了。孔哥，你也不是第一次帮我了，以前合同都是你处理的，只要你跟别人开口，事情就能解决。孔轩，你别装了，你非要看到我进去你才高兴吗？质疑、愤怒、无能，无数的声音穿破我的耳膜。不过这时候我已经听不到了。当我再醒来的时候，是在医院里，洁白的天花板，消毒水的味道刺鼻且难闻。孔轩，你醒了。熟悉的声音，熟悉的倩影，一时让我有些恍惚了。可下一句话，沈初夏马上把我拉回现实。孔轩，你倒是舒服，我跟赵儿可一夜没睡。听到赵儿2个字，我回过神来。从2年前开始，沈初夏就与杨照形影不离，在我面前连亲密称呼也不避讳了。我冷冷说道：睡得还少吗？才一夜就这么急不可耐了？沈初夏脸色一红，马上争执：孔轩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眼光在他俩身上扫过，如果胡说，何必这么急着表现？我与沈初夏四目相对，我不管你们有什么事找我，现在公司和你已经跟我没关系。你们在家门口堵我的事，我宽宏大量，现在请你们离开医院，我是个病人，病房里只有家属才能陪护。沈初夏急得脸色发青。孔轩，我是你法律意义上的妻子。听到这句话，我都快气笑了。你都说了法律意义。沈初夏抿着嘴唇，滚烫的泪珠落在床边。孔轩，我知道你在怪我，可杨照这么做都是为了我好。孔轩，杨照刚执掌公司没多久，才有点起色，他现在绝对不能出事。反正你现在刚成立公司没多久，小公司没了也就没了。杨照还这么年轻，大不了我以后每个月给你打点钱养着你。我冷笑看着沈初夏，结婚7年，我最见不得她落泪，可现在却生不起任何的同情。我眼底深处划过一丝怜悯，那关我屁事。沈初夏楚楚可怜，能做到全网带货第一人，这副惹人怜爱的俏脸绝对是她的加分项。孔轩，你以前不会这么跟我说话的，你现在好吓人。我眼神冷漠，结婚7年，他对我提出的要求我都会实现。曾经的宠溺在7年中没让他受过一丝委屈，流过一滴泪水。他认为他甚至都低头流泪了，我就会像从前那样对他言听计从。沈初夏，你少摆出这副样子，为了你好，多赚点钱，你就跟着杨照做违法的事。阴阳合同现在爆雷的事情还少吗？我在的时候是不是3令5申，明令禁止？难道你不清楚？杨照脸色难堪，扯了扯沈初夏的衣袖，龙拉的脑袋看向孔轩。孔哥，你跟初夏姐都这么久的夫妻了，床头吵架床尾和，你就帮帮初夏姐吧。孔哥，我发誓，这次只要是你帮了我们，我以后当着你面绝对不对初夏姐做过分的事情。如果你要不帮，我躺在病床上，直起身子，看着杨照的眼神有些戏谑。沙比，我淡淡开口。杨照猛地一下从凳子上弹了起来，双拳握紧。沈初夏眼看绝望，心底挤压的情绪也像火山一样爆发。孔轩，你能不能文明点？你骂杨照干什么？起码他处处想到我，你呢？如果你对我多一点关注，多给我一点情绪价值，对公司多上点心，都不会走到今天这个结局。都怪你。我呼吸声慢慢重了起来，心脏显示器上心跳一直在加速，苍白如雪的脸上带了不正常的赤红。沈初夏这几句话深深的刺痛了我。呵呵，我对你不上心，这7年你对我上心过吗？你对我上心，你会半路从救护车上下来，你会不记得我肝受损这回事？你若是有心，看到庆功宴上你小男友给我敬酒，你还能说出我不给他面子？你是人吗？当年我为了给公司搭建稳定的渠道商，喝得肝硬化肝痛的昏迷，你还记得我现在滴酒不能沾吗？沈初夏愣在原地，指尖泛白，脸上惊得没了血色。这一瞬间，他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脸色惨白。医生刚告诉我，你肝切除了2/3，是真的不是演戏。我紧闭上双眼，靠在病床上，不断的深呼吸，试图稳定自己的情绪。耳边不时响起心脏计数器的报警声，好一会才缓了下来。我不想再在沈初夏身上浪费丝毫时间，哪怕沈初夏在病床前疯狂呼喊，我都没再开口说一句话，仿佛什么都没听清。孔轩，你听我解释，之前是我太忙了，我脑子抽了忘记了，我们什么也不管了，把问题解开，不离婚了，我们2个人继续像从前一样过日子好不好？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恳求。我7年第一次从沈初夏耳边听到恳求的语气，到底是怕了，还是真想像以前一样好好的过下去？深情久了，把所做的一切当作理所当然。换做从前的我，哪怕这日子提前1个月，我都会选择接受，甚至解决杨照的合同问题。可现在，当我的肝被切掉的那一晚，我的心同样已经死了。我摇头，沈初夏，我有的只是我一个人的家，我不希望你再打搅我的生活。有空的话，把邮箱里面的离婚协议签了吧，我们尽快离婚。趁着沈初夏愣神之际，我按下了呼叫的按钮，很快就有护士走进病房。在我这个病患的要求下，在医院保安的施压下，沈初夏与杨照离开了病房。沈初夏在门口看着门合拢的那一瞬间，总觉得有珍贵的东西要彻底离自己而去，再也没有了。我与沈初夏7年的婚姻走向破裂，净身出户后，他不断纠缠试图挽回，
而我已坚定决心彻底斩断过往，直到真正脱离这段关系，我才第一次感受到久违的轻松与自由。我从病房出院，是王远过来接的我。当我走在阳光下，嗅着新鲜空气，有一种久违的舒适与轻松的感觉。这一刻，我好像脱下了沉重的枷锁，无比轻松，似乎今天的我才是真正我。王远是我在一个大院里长大的发小兄弟，婚后沈初夏极大地限制了我的自由，除了必要的工作伙伴，他把我所有的好友，无论男女，都删得一干二净。男的都是狐朋狗友，女的还问我是不是有出轨的想法，不允许我和朋友往来，给的理由是会减少我和他的相处时间。现在坐在路边烧烤摊里，面对着许久未见的好友，才觉得自己真正像一个正常人活了过来。看着狂炫烤串的我，王远一脸的哑然，对我的变化感到吃惊。他嘴角一抽，你少吃点，没人给你抢，而且医生叮嘱你最近忌辛辣油腻，我可不想再来医院接你。王远说是从小跟我穿一条裤子都不为过，当初在大院里双方父辈还是很要好的好友。我的事他即便不知道全貌，最少90%也了解了。不是结婚7年了都，大哥你真说断就断啊。不过不是我说，就沈初夏那个女人还真配不上你，当初叔叔阿姨就反对你们在一起，要知道有今天你就不应该跟他结婚的。他一直不能理解双方家庭差距过大，我为了沈初夏放弃一切的行为，在他眼中我简直蠢得不可理喻。人慢慢会变的，时间太可怕了。我曾经天真的以为真爱胜过一切，我愿为真爱摔得粉身碎骨。我无奈摇头，下意识地叹了口气，是时候向前看了，不想了，吃饭吃饭。王源撇了撇嘴，拿起一串烤肉旋进嘴里。不是我说，要不是你在背后出那么多力，哪有沈初夏在台前这么舒服？我又不是不了解这个行业，现在沈初夏能成带货一姐，完全是你产业链搭建的好，你换个人捧照样是个带货一姐。没事兄弟，哥们已经帮你出力了，想欺负我兄弟，先问问我答不答应。王远拍着我的肩膀，一副哥们义气的样子。我突然抬头看了他一眼，想到了什么，啼笑皆非道：沈初夏公司阴阳合同暴雷那件事，不会是你叫人干的吧？王远虽不是圈内的，但家族产业遍及国内外，甚至布局海外，是响当当的世界500强级别的顶级集团。对于圈内的事，他可能一知半解，但论起资本实力，国内能跟他扳手腕的老总2只手能数得过来。能悄无声息地办完这件事，除了王远，我想不到还有谁。别怪兄弟我骂你啊，当初那场直播我看了，我还准备了100万礼物钱给兄弟你冲冲热度，但老子我看到那狗男女亲到一起，老子的心都跟着凉了一大截。不是我说，当初要不是你支持，就审出下一个直播间在线挤人的颜值主播，怎么可能有今天这地位？简直痴人说梦！这女人就是狼心狗肺。我笑了笑，忍不住摇了摇头。当初沈初夏能迅速在直播行业里面站起来，的确有我的功劳。无论是从直播间挤人的小主播开始扶持，还是后续转型带货，为沈初夏统筹幕后团队，牵一发动全身。别人看到的是直播间里面的光鲜，为了搭建整个团队，联系各方供应商。最忙的时候，自己曾经3天只睡了3个小时，喝了整整3天的酒。那时我为沈初夏付出一切，无论多辛苦，我都乐在其中。不过物是人非，一切还是经不过时间的考验。在我与王远吃饭的时候，手机一直弹着消息，沈初夏给我打了许多电话，我都选择无视。新公司的组建非常的顺利，在王远的帮助下，我认识了很多新的朋友，不仅恢复了社交，在朋友的帮助下，公司也蒸蒸日上。在王远的强硬要求下，他给我招了一个女助理，美名其曰减少我的工作强度。年轻青春，富有活力，而且刚大学毕业，每天都跟在我身后，把我工作上的一切安排得井井有条。听人事说，小姑娘也是艺术学府里毕业的，工作态度认真，待人接物这块公司所有人对她都赞不绝口。王远笑着跟我说，这小姑娘9成9迷上了我，被我帅气的外表还有充满故事的内在吸引，想要成为我的另一半。我心里哑然，我都快奔3的人了，人家这年纪岂不耽误了她？当小姑娘捏着裙摆青涩的来问我有没有女朋友时，我毫无顾忌的回应，我正在离婚。恢复了与兄弟们的交流，王远硬拉着我出去旅游，让我劳逸结合。我扭捏不过他，出去与他玩了整整2周。当我开车回到家，沈初夏却不合时宜地出现在我家门口，身后跟着落魄不少的杨照，扯着他给我道歉。孔轩，杨照他年轻很多事处理的没有分寸，我让他来给你道歉。我打量着2人，旋即将目光放在了杨照身上。曾经的小鲜肉出门必是威风八面，今天头发乱糟糟，还带着非常重的黑眼圈，不知道是怕蹲橘子，还是真的心有悔意。我在杨照眼神中看到了曾经的那丝讨好。我已经重获新生，可不想再进泥潭。我当作没有看到，抬起脚步往一旁走去，沈初夏却死死拽住了我的手。孔轩，沈初夏话这一半突然一顿，抿着嘴唇，也不知道他下一句应该说什么。这副表情，我只在我们刚在一起时看过。他会去猜测我今天是高兴还是生气，应该用什么样的语气跟自己说话，让我的心情好一些。那时的我们也会互相的体谅。后来沈初夏变成了风光无限的带货一姐，觉得自己高高在上，连对着我也只剩命令的语气。现在摆出这副我见犹怜的样子，又有什么意义？我甩开沈初夏的手，径直就要离开。杨照呼吸突然急促起来，急急忙忙扯着沈初夏来到我身边。孔总，你这是干嘛？跟初夏姐再聊聊天啊？我的事情还没解决，你能不能不要吵？现在是我们夫妻在讲话，你凭什么插嘴？沈初夏竟罕见的吼了杨照。
杨照一阵错愣，心瞬间寒了下来。在我面前，沈初夏何曾这样吼过自己？想来他应该是被公司杨总的身份迷了眼，骄纵的分不清主次了。初夏姐，我也是为你好，如果连我都不急的话，就没谁能救你了。全网封杀，以后连直播都不能直播了。沈初夏被这一句话刺激了。杨照，是不是我平时对你太好了，让你觉得可以对我蹬鼻子上脸了？我再跟你姐夫谈事情，要么闭嘴，要么回去。沈初夏像是一把火烧在了杨照身上，杨照瞬间就怒了。好，沈初夏你做的真好，现在我是外人了。我可告诉你们，合同虽然是我签的，但是我进去了，你们也别想有好果子吃。沈初夏当初你跟我聊天记录我都还留着，你可是同意的。我看着两人争吵，心中一阵恶寒。不过这狗咬狗的戏码还挺精彩。叮铃铃，我从裤兜中拿出手机，信息是方梦柔发来的，她知道我回国了，提醒我注意安全，并且在我办公室给我准备了调养身体的参汤。从那天开始，沈初夏每天都会在我上下班的时间按时出现在我家门口，给我带上早餐、晚餐。当我出去应酬回来时，她都会在我家门口等到很晚。每次向我递来东西的前3个字说的都是对不起。孔轩，我真的反省了，知道自己错了，求求你原谅我。我知道作为一个妻子要对老公好，以前我说我性格改不了，都是骗你的，我会温柔，我会体谅你，都是我的问题。现在我也会做荷包了，老是跟你之前一样，弄得脸上全是药粉，几次我差点把嗓子都咳出来了。求求你别离开我，没你我真的活不下去，没你我真的会死的。我们回到过去，我们一起再去度蜜月的岛上好不好？我天天给你做饭，不再惹你生气了。我每次给的回应都是无视与冷漠，离别之后的幡然悔悟对我没有意义。我现在活得比从前开心，我觉得哪怕我再跟沈初夏在一起，也不会比现在快乐。在曾经公司财务那一块，我其实算过的10个亿的罚款，以当初公司的实力，还有沈初夏这带货一姐的号召力，并非是个问题。不过千里之堤毁于蚁穴，杨照在沈初夏支持下把我架空后挥霍无度，将原本充裕的流动资金当作私产，最后被判20年，被当作典型定格处罚，也纯是自己咎由自取。即便沈初夏将近些年积蓄全花费了出去，也只是交上不足1半的费用。全网封杀，公司名誉一落千丈，只有破产这一条路可以走。而曾经网上糖分超甜、金童玉女的2人，也被网友的唾沫声淹没。沈初夏的路走到头了，我知道后面可能有王远的出手，但在之前时间节点，若是没有杨照贪墨无度、肆无忌惮，他们俩也不会落得一个进去，一个负债缠身的结局。而沈初夏的坚持不舍，到底几分是因为后悔，还是因为知道自己下半生难保，想再次找一个冤种依靠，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这一切与我又有什么关系？对于沈初夏的纠缠不清，我选择了直接法院起诉。当我呈上100万网友录制的直播超甜画面时，胜利的天平在往我这边倾斜。我顺利拿到了我和沈初夏的离婚证，与之前说的一样，我选择了将公司的一切，包括之前别墅房产，一个不留的全给他。不过拿到我曾经一切的沈初夏，在下一秒又再次失去了这些东西。欠款窟窿，1个月前的沈初夏可能有希望补上，可被全网封杀的他再也失去了翻身的可能。方梦柔在法院外等我，笑盈盈地捧着一束风信子，该花的花语是忘记过去，一切重来。看着他羞涩的脸颊，若是我装着不知道他的感情，就太假了。他对我的感觉，是我从前在沈初夏身上从未感受过的。无论是生活或是工作，他远远超出了一个助理需要做到的极限。他看着我接下了花束，捏着裙摆，心底在这一刻下定决心，有勇气的上前一步。我知道你可能会觉得我年龄小不懂事，但是我觉得我可以做好一个妻子。我感觉妻子的工作跟现在也差不多啊。你睡懒觉，我喊你起床；你生病了，我给你熬汤煎药；你孤单的时候，我还能陪着你。我不介意你的过去，我就是感觉你是个很好很好的人，值得托付的人。别人看不到的地方，我看得到。你觉得太快的话，我们可以先试着看一场电影。我抬起头看到天上冉冉升起的太阳，我感觉今天的空气似乎格外的清新，没有了枷锁，更美好的未来似乎就在眼前，不曾离开。看电影就先算了，要不我们先回公司，今天还有一堆事处理完了，再看看有没有时间。听到我的回应，这个害羞的女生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。好。